咱来看一个圣言节，腓立比书第3章13节到14节。为着要互咱会当较明白咱的圣经，所以咱圣经，咱虽然是第5礼拜，咱圣经拢用华语吼。腓立比书3章13节跟14节。腓立比书第3章第13节，弟兄们，我不是以为自己已经得着了，我只有一件事，就是忘记背后，努力面前的，向着标杆直跑，要得上帝在基督耶稣里从上面招我来得的奖赏。再一次，腓立比书第3章第13节。弟兄们，我不是以为自己已经得着了，我只有一件事，就是忘记背后，努力面前的，向着标杆直跑，要得上帝在基督耶稣里从上面招我来的奖赏。咱同心来祈祷。听堂的主，阮感谢你带领阮平安经过一礼拜，伫周末的暗时，你阁互阮会当组织到伫你的面前，要来敬拜你。阮有着即种的福气，献上阮满心的感恩。求主你来帮助阮，伫阮不管阮是诚侪学生，还是阮伫社会已经咧工作，阮拢有碰到种种的代志伫咧。这个代志到底影响着阮的生命无？还是阮的思想爱安怎来改变？你主你甲阮应允讲，要互阮有丰盛的生命。阮到底要安怎才当来享受主你所应允这个丰盛的生命？求主你来帮助阮，你像是阮有属灵的智慧，开阮的心门，互阮会当明白你的教示。阮安尼祈祷恳求，靠主耶稣的名，阿免。大家平安。久久啊，一礼拜再一遍，一个月再一遍台语，敢若大家无啥会熟哈。你看今仔日的歌拢种华语的歌。爱小改进的哈，无安尼叫做第5礼拜安尼，歌拢是华语的歌，因为你每个礼拜大部分拢是华语嘛吼，我们应该要语言之多种的、丰富的语言吼，所以我们尽量台语的时阵，咱就用台语的吼。伫今年开始的时阵牧师有用这个丰盛的生命呢，讲一系列，今仔已经讲到第4个。上帝有应允，咱拢有会当有一个丰盛的生命。我毋知你有感觉你过了真丰盛的生命无？还是你感觉你的人生根本就是黑暗的、黑白的，感觉足无聊咧？感觉活了有啥物意义无？咱来看咱的社会会碰到这个情形的时阵，真侪人自杀。搁过去的是2008年开始，搁有金融风暴的时，搁较侪人自杀。还是讲，若无参像咱日本最近碰到这个遮尔大的灾难伫咧，因为地动引起海啸，佮引起这个核灾伫咧。你看因迄家庭，差不多拢总规个家庭拢破坏去，一个家庭剩一个囡仔，爸母拢伫咧囡仔拢总无去，家己剩一个老人。有即种遮尔侪情形，你是毋是感觉你的生命，感觉你的人生根本无啥物意义？上帝毋是要享受咱有一个丰盛的生命，但是咱却为什么袂使？因为咱知伫社会中间，咱有碰到真侪这困难的事，其实毋是上帝造成的，上帝允准伊发生的事。但是上帝有缘应允咱应该有丰盛的生命。所以伫过去中间的时，咱已经讲到第4讲。咱看有几个，咱来看。第1讲的时候讲着讲，其实你会使期待你的梦想会当得到实现。梦想你会使，咱用英文讲是 dream。咱若想到 dream 的时，咱较袂感觉讲伊是白日梦。但是咱的华语讲的梦想，敢若你着想袂做袂到，叫做梦想，毋是用有梦最美。你若无迄个期待，你嘛无迄种梦想的时阵。你就无迄个动力甲你摇，所以咱头一年有讲，头一个讲着讲，期待你的即个梦想会当实现。因为新年的时候，咱的梦想爱和上帝结连。你若无结连做伙，你就变做白日梦啊。所以你若是甲上帝结连的时，上帝咧要享受，互你的即个梦想呢，毋是你家己的，是上帝的。所以咱对即个梦想，咱就安那，
要有清楚是正面的，然后你就用上帝的眼光来看你家己，因为上帝要既然将这个梦想互你时，就有伊的意思伫咧，然后你就不断靠上帝稳定伫咧。那呢，咱就会当大胆伫迄个所在期待讲，咱的梦想会当实现。意思是讲，你的梦想你爱拢爱甲上帝结连做伙，才有办法。第二个是咱讲着讲，你要有健康的自我形象伫咧。咱咧相信讲，每一个人拢是上帝所创造上个完美的，因为咱是照着上帝形象来创造。但是无一个人是共款的。世界有遮尔啊侪人，无一个完全共款的。双胞胎嘛无办法共款，虽然伊是同一个精子、同一个卵子受孕了分裂出来，嘛无办法共款。世界无一个完全共款，每一个拢是上帝所创造独一无二的。但是咱一定，咱的即个你的即个人家己呢，已经受到社会的一种污染去啊。咱社会真的无好的方式，你受的教育真的错误的思想的你，本来是完美的你，但是到伫咱人的这种软性是，咱开始改变去，所以咱要甲即个旧的我爱脱掉，换做是安那新的，迄个新的是啥？因为上帝拯救了你。所以你若要丰盛的生命时，咱来养成一个健康的自我形象，就是讲，接来讲上帝所创造的一个我。第二啊，奠基伫上帝的话语，因为上帝的话就是这本圣经内底，伊甲咱讲啥，你莫听着即咱社会互咱负面的即个想法，你爱看圣经内底上帝甲咱讲的啥物，然后加你一个健康的种信用群体，就是加你伫教会中间。彼此会当鼓励，彼此会当帮忙啊！咱拢一个属灵伙伴，就是这个意思。这是第二讲。第三讲是咱个讲着，你的思想会受到改变，因为你思想若改变，思想会影响你的行为，行为就影响到你的生命去吼。所以讲，咱的思想应该改变。你现在的行为，其实就是以前你思想的结果伫咧。所以你未来的行为那，就是你现在思想的结果，所以咱一定要来改变咱的想法，改变这样啊，改变合神心意的。你要享受丰盛的生命的秘诀，就是在讲，你都要选择合神心意的思想。这个是什么物件？就是头一个，伊是积极正面的。合神心意一定是积极正面的思想，不是负面的，不是消极的。第二，伊是公义甲圣洁的。因为咱的上帝是一个公义的上帝，是一个圣洁的上帝，所以伊的想法绝对是公义甲圣洁。第三，你要相信圣经内底上帝应允。你若有这种的想法，中间的时阵，你的生命就会过着一丰盛的生命点。因为咱若选择下上帝心意思想的时，咱就袂去找借口，袂去怪伫别人，然后咱就更较有智慧，咱会当追求正面甲符合真理的这思想，咱就知影万事互相效力的意思伫咧。万事互相效力，咱伫即礼拜卖个，较咱卖个讲着，世界发生遮尔侪代志，咱可能无一定明白伊的意思，但是上帝若允准伊发生，绝对有伊的意义伫咧。有功课要咱学，你会当爱用这种心情去面对所有的代志袂？咱无一定会当明白，像讲日本发生这种代志，咱无办法明白到底是安怎。但是伫即中间，咱开始看见，咱其他逐个国家为着因派迄个搜索队去，派即个帮助的队去，逐个国家无去的人开始伫遐，咱开始募款，为着要帮助伊。伊安那有啥物关系？伊安那无关系啊。但是咱看见人的听心就开始出来。这功课就是互咱安尼咧学习着。你无一定当明白迄个字，但是你会当看到一项一项开始看见一寡好的代志发生。人的性命敢有影为着家己顾家己，就无去顾别人。咱看见何灾内底，遐有50壮士，有181个壮士，明明知影因若继续留伫遐，伊的性命无去，但是因要留伫迄个所在，为什么？因为伊为着要救其他的人，这是美好的性命一种表现伫咧。咱学习中间讲，人乃当为着伊别人伫遐牺牲伊的性命时，无比即个更较大的。咱现在看见就是咧上演的即种的哟，你敢无受到感动噶？
世界代志若无发生，这代志你无办法去了解着遮。所以其实代志拢发生的是，拢总有背后功课要互咱学习。警察你会当看出，也袂当看出。上帝永远要互咱过一个丰盛的生命。今仔咱要看是第四讲，有几样代志要来问。你捌为着你过去会感觉真遗憾，还是感觉真可惜，还感觉真感伤，还是真后悔啊无？咱中间有学生较侪，所以咱毋知感觉讲，我过去的考试考了无好，遮尔重要考试我竟然考了无好，原来我是无好好准备，我就感觉就后悔咧，就懊恼咧。咱引起交到歹朋友的时阵，咱就感觉就后悔，我当初哪会要安尼？啊是咱对一个好朋友，有一天突然甲讲一句无好的话，两个好朋友竟然就安尼无过来忘记啊！你有感觉真后悔无？你有感觉真遗憾？你感觉真感伤、真遐无？咱对咱的过去，毋知有遮个遗憾伫你的心内啊无？你对未来是毋是充满了忧伤？亲像日本，咱伫最近电视当中一直在报信，有几啊日本人因伫迄个所在，伊来讲，伊毋知以后伊要安怎。咱来想象嘛是差不多是安尼。你看见迄个规个村当中灭去，即个村内底绝对有银行、有邮局、有啥物政府机关拢伫个所在，是因个存款嘛拢无查出来。要安怎去证明因个存款伫咧？银行都已经无去啊！伊厝里伊所有物件拢无去，囡仔也无去啊！咱就知影以后伊要复原的时，有爱用偌济时间落去，爱偌济精神才有办法。迄若假使敢若剩一个人尔，你会感觉你的未来到底有未来啊无？你的未来是毋是充满了忧伤伫咧？啊是讲咱无遐尼严重，但是你目前的情形，你有感觉到你未来是充满了是安怎无？还是无感觉忧伤，但是我嘛无感觉有啥物特别好。人上帝赏赐咱的生命敢安尼甲？上帝赏赐咱是要有一个丰盛的生命呢？丰盛的生命敢是安尼甲？那袂当的心，安尼咱所相信的心，就甲咱讲白菜，是毋是安尼？你是毋是已经袂记得讲爱认真活伫当下，活在当下？你活的是现在呢，毋是过去呢？咱啥物已经袂记即项代志啊？咱只有想起到过去，甚至想到迄种咱无可能知影迄种未来的咧，却袂记你到现在去。你知影上帝所赏赐你的生命，爱你安怎去面对无？也就是讲，你的生命的态度到底是啥物？上帝创造咱每一个人拢有一定目的的，逐个人拢无共款。上帝既然创造你，你要安怎为着要达成你的命定、你的目的的时阵，你的态度到底是安怎？你对生命的态度一定会影响到你会当有这个丰盛的生命啊无？所以咱今日要三个来学习，咱对圣经来看，圣经中间今日所看这圣经在来，我邀请大家做来读这个华语哈，来，弟兄们，我不是以为自己已经。我只有一件事，就是忘记背后，努力面前的，向着标杆直跑，要得神在基督耶稣里从上面招我来的奖赏。这个人讲三项代志，头一项代志是安那？这是保罗写给腓立比教会，所以甲咱讲啊，过去咱就安那忘记，要忘记背后啊。第二，对现在安那要努力。努力面前呢、然后对未来呢，向着标杆直跑，为了要得到奖赏一样，要持续有盼望。保罗伊经过伊的这个经验内底时，伊徛伫信仰中啊，伊甲上帝关系非常的好的咧，伊看破整个事情。咱的人的代志，毋是过去，就是现在，就是未来。过去咱安怎爱甲袂记咧，现在咱安怎爱努力，未来安怎继续有这个忘的咧。但是咱对过去咱敢有可能甲袂记咧？所以伫即所要甲咱讲，你的生命态度头前安那，毋通互过去牵绊着你的现在甲未来，不要让过去这样牵绊现在跟未来，没有过去影响到你的现在甲你的未来。所以要甲咱讲，咱的过去无可能袂记咧，但是你会当来互伊
毋通会互伊诚做正面的帮助，毋是即个负面的帮助伫咧。我毋知你过去有啥物代志，互你感觉真忧伤啊无？你是毋是当咧失恋中间？你是毋是过去一个真重要的考试，你竟然 miss 掉去，甚至困过头去？哇！你感觉真后悔的。啥物有即种的代志伫咧？啊，是咱的整个民族内底嘛有。过去有228的代志，228事件，咱可能拢无啥知影，但是遐受伤害的家庭到即阵无办法袂记咧，这都是过去的事情。你有可能袂记咧无？一定会记咧。但是莫互伊诚做安那负面的影响伫咧。你嘛有可能过去毋是即种凄惨的，过去是种真光彩的。我过去得到啥物？全校第1名，甚至我是。考试的时，联考的时，我是迄个状元。你敢若一直留伫过去，但是即摆1年大学1年，结果是安那，几啊科无及格的。我咪讲，我无要紧，我考试的时嘛是状元，有效无？不管你过去是好是歹，毋通互伊影响到你的现在。你的现在是安那？是一过去拢是一个正面的帮助。咱的过去其实大部分拢充满了安那挫败、失意，甚至有即个罪伫咧。咱的成语甲咱讲啦，不如意的事10之8九，好表示好的干那偌济1、2年啊，哇，这10%实在足少伫咧吼。圣经甲咱讲嘛共款哦，圣经伫即个耶利米哀书吼，耶利米哀歌第3章22到24讲，我们不致消灭，是出于耶和华诸般的慈爱，是因他的怜悯不致断绝，每早晨这都是新的。你的诚实极其广大，这就是要甲咱讲什么？讲圣经甲咱讲，上帝怜悯咱，互咱每工拢一个新的怜悯伫咱中间。所以知影讲，咱定定会失败，但是失败中间也无要紧。上帝知道我们是软弱，是不完美的，是会犯错的，所以每天伊供给咱新鲜的慈爱，甲一个怜悯伫咱的中间。伊知影咱的软件。上帝心意是啥物？上帝心意是讲，咱人爱来悔改，咱爱来得救的。彼得后书的3章第9节讲安那，主所应许的尚未成就，有人以为他是迟延，其实不是迟延，乃是宽容你们，不愿有一人沉沦，乃愿人人都悔改。上帝伊爱咱常常对上帝误会的，就是上帝拢不爱插咱啊。上帝代志呢，我甲伊求，伊也没有成就。才甲咱讲安那，他不是迟延，乃是宽容。原来还未好是啥？是咱也未准备好。等咱准备好的时阵，伊的怜悯，伊的这个应允就到伫咱身上。所以伊是互咱机会。咱也无迄个能力承担伊要互咱的时阵，迄个物件临到你的时，其实对你无帮助的。我相信咱若想咱家己的情形，就知影，当你一个将一个真大的责任，互一个囡仔的时阵，你感觉安尼是对伊好噶？也无好啊，因为伊也无办法承担的。当伊若长大起来的时阵，父母就将伊的一寡较大的责任就交代伫伊身上，安尼伊才会当承担的。上帝对咱嘛是共款安尼吼。上帝佫想出咱每一个人拢有自由意志伫咧，所以咱要负责任去选择家己要行的路。咱对过去的错误是爱认错，要悔改，要挽回，毋是要互捆绑着，毋是迄个负面影响在影响着咱。每一个人拢会做毋对，但是无要紧，上帝爱你安那，伫迄个所在佫倒转来，你悔改，你认错，然后你挽回，毋是要受到伊的即个影响伫咧吼。但是咱嘛明白啊呐，咱无办法修复每一个错误。咱仍然要为所带来的、所承受他所带来的后果伫咧吼。上帝要赦免咱的过去的毋对，咱即摆拢讲到过去毋当影响到现在，所以咱过去有可能咱做毋对去，咱会感觉就后悔，咱会就懊恼，咱会就苦读伫咧，一直回想着过去我哪安尼，神要咱个袂记咧，但是袂记咧安怎袂记咧？用求主怜悯赦免个袂记咧。但是你既然有做毋对事，你嘛是要承担迄个后果啊！你要付出代价啊！圣经中间有这个故事伫咧啊！
你看大卫王，咱讲伊是合神心意的人哦，合神心意是足难得的呢。神说你是合我心意的人，表示讲你所做上帝拢看做好，但是迄个情的是啥呢？伊做唔对，伊行奸淫，伊搁伫遐借刀杀人，遮尔咱连咱都做袂出来的代志，伊既然做出来，可会当叫做合神心意。为什么？因为伊伫迄个所在，伊悔改，悔改了，啥物就无代志啊？无，因为伊借刀杀人，所以伊嘛要承受这个后果。所以伊甲这个别是巴所生的头一个囡仔呐，神就取走他的生命。然后伊个有遮无好的代志，行奸淫的啥？后来伊的儿子押沙龙也做同样的事情，伫伊身上。咱看见伊有受到遮，他承受伊最唔对这个后果，但是因为伊有悔改，所以神称他为人合神心意的人哦。所以咱对咱的过去是安怎，咱来悔改，咱来重新把它挽回过来，咱来认错，但是不是受他影响被捆绑住哈。所以底下说来讲，咱得让单纯来寻求上帝的怜悯跟赦免，恢复跟修复跟上帝的关系哈，然后我们可以继续努力跟别人的关系哈，以鼓励来肯定自己。人的所有的关系最重要的就是跟神的关系，神的关系一好的时候，跟自己跟别人的关系就 OK。所以在你过去，不管你过去安怎，你倒转来到上帝面前。然后你就把这个关系修复好以后，你就开始会当甲家己、甲别人会当好。上帝一定要帮助你。伫以弗所书第3章20节呐，神照着运行在我们心里的大力，充充足足地成就一切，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。上帝不但要帮助咱，一个超过我们所求跟所想的。因为咱人是有限的。但是神是无限的，何况上帝搁甲咱讲一句话呐，在哥林多前书第10章第13节，你们所遇见的试探，无非是人所能受的。神是信实的，必不叫你们受试探过于所能受的。在受试探的时候呢，总要给你们开一条出路，叫你们忍受得住。所以其实真的受到试探的时候，我们要感谢主，因为神在怎样？神在让我们要成长，神在造就我们，因为他是我们忍受的，所以我们假如赢过伊的，赢过伊的时，你得行动啊，你得加较强啊，加较勇壮啊。别人当着这种情，你更会使去帮助伊。假使这你讲哇，这有影承受袂了的，你甲上帝求，上帝都开一条路给你。这拢是上帝互咱这个应允的咧，就是要互咱知影讲，家伫咱心上的。是咱承受会掉，不是承受袂掉。但是咱常常会感觉呐，咱认为讲上帝啊，无照着咱的心愿底下来成就，甚至上帝已经讲这样代志已经结束啊，打句点啊，咱继续搁底下问讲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咱无明白，上帝要伫咱心中所做，上帝要甲你讲啊呐，发生伫恁心中所有的代志啊呐，伊拢关心。也拢知影，因为是要互咱得到成长，是咱唔知影，所以咱得怪为上帝迄个所在去。代志若开始，所以咱的代志若开始无照着咱的想法伫遐来实现的时，只有代表两个意思：头一个，真可能你就是这项代志无下伫上帝心意；第二，咱还未准备好，是上帝咧等咱，唔是咱咧等上帝。咱讲一直讲这样代志，咱也无照着我所想的安尼。上帝要甲你讲安那，因为你还未准备好。那无就是照着雅各书讲呐，求又得不着，因为你们妄求。因为凊彩乱求，求了无正确的啊，无下伫上帝心意。那无就是咱还未准备好。假使咱若是仍然一意孤行的时阵。咱个做错决定，不爱顺服的时，咱错过上帝的 A 计划的时，不要失望，因为上帝有太多计划，也让他有其他可行的计划。问题是你明白吗？
你愿意顺服吗？咱想看，咱一条路，常常为桃园要到伫台北，有几条路？有足侪条路。你会使要去高速公路会使，你嘛会使行省道。啊，你要高速公路，你嘛会使行即个林口所在去，嘛会使行即个春日路去哩。足侪条路通行的，啊，你要行倒一条？你会使选择，选择了后时，你选了毋对啊，遮呢大塞车，搁一条完全无塞车，你会到袂？你嘛是会到，但是你用较侪时间尔，你可能要等较久。你若是顺服伫白亚顶头个像这边是红色的，表示讲遮足侪车咧。啊，你硬要安尼行，你自然要用较久的时间。明明边仔是一个绿色，遐车较少，你是毋是要转到伊个家己？上帝意思嘛，常常甲咱讲啊，你要到伫台北桃园到伫台北会使 OK， 但是我甲你指即条路，你要行无？咱人家叛逆啊，我就偏偏要行即边啊。会到未？详细会到，但是你要聊时间，你要受到很多的苦一样。同款意思的，你若愈顺服，你若愈明白上帝的心意时，你就行了愈顺。你知咱知影约瑟的故事的咧？约瑟的兄弟甲约瑟卖掉去啊！这个约瑟呢，最后咱看去圣经内个是拢讲，因为神，因为他顺服神，所以他一做什么事情都受到神的祝福。虽然咱看到讲伊也捌做对的代志，结果掠去关，但是他仍然没有抱怨，仍然继续一直顺服神，最后就变成埃及的这个法老下面的迄个人，第二号人物。但是伊是用出袂去，他碰到伊卖伊的这个兄哥时，伊讲啥物？伊本来咱若是咱可能足气，吼，当初恁遮苦，甲我卖去，搁要甲我害死，啊，么家再无去互你害死，那即马我有权，我会使甲你处罚。伊是安尼讲？伊讲无，岂不知是神的旨意这样，借着你们的手，让我能够有机会来拯救以色列人。咱有可能行唔对，但是你若顺服在。每一条路继续顺服，走错没有关系，继续在看到迄个 sign， 甲咱报安全，咱就安尼行。上帝既然讲安尼行，咱就安尼行。你会当倒倒桥，倒倒倒转来，你会使加减行，叫做这个冤枉路的咧吼。罗马书第8章28节，甲咱讲安那，万事互相效力，叫爱神的人得利。这边甲咱讲安那，不是讲有些事哦，是万事互相效力，所有的代志。拢有伊个关联伫咧，即个关联是安怎？没有听上帝人得到利益，你有感觉发生伫你代志的时有利益啊无？这毋是讲敢若好的代志呢，连歹的嘛是呢。包括讲你有碰到即个挫折，你有叫做失败一个，你有感觉讲即个是对你有帮助无？当然是有帮助啊，因为你以后就袂再犯嘛。你来看我迄个毋对是啥毋对，真可能就是咱家己引起的啊，真可能是咱家己的身心灵受到诱惑所引起的啊。我以前要和大家分享过，咱若代志碰到无好的时，通常都是几个状况：一个是自己的错，第二个是别人错，第三是大环境的错，第四是怎样？身心灵受到诱惑，今生的骄傲、情欲的骄傲，还是肉体的骄傲、肉体的情欲。眼目的情欲，加上今生的骄傲，这三个都要会身心灵。魔鬼利用我们身心灵的弱点，忽然犯错，不是上帝的，上帝只是允许它发生而已，让你要去学习，学到功课而已。那你不要活在这个负面的消极中间，也不要缅怀过去的这些往事哈，或是木已成舟的这种定局，已经你对伊无办法，我们要专注在可以改变的。不是遐咱无办法改变的这事哦，唔当互昨天的遗憾啊，破坏到明天的盼望，甲这个梦想的人。咱的先嘛要讲啊，有时不是我的错啊，但是咱嘛是要行出来，不受他负面的影响，以免拦阻上帝今仔日要享受咱的这个祝福的人。因为上帝既然可以发生，万事互相效力嘛，所以代表讲，你若顺服，一定会当学习到这个功课的咧。那有可能，那我们也许有一段关系、一件事情上，咱投注就得心力、时间、金钱跟情感，
咱期望有真最有这个结果的，但是事与愿违。代志发生，既然不是亲像咱所想象安尼，你一定感觉失望的，你会感觉伤心的。你真可能，你真努力的工作，你可能啊做生意真认真去投资，安尼做学生啊真认真的读册。啊是即马要谈恋爱的时候，我嘛用足个时间，我真认真咧谈恋爱，我毋是凊彩伫遐来谈恋爱的呢。啊是讲已经结婚了，甲即个配偶中间，我嘛真努力要经营两个之间的关系，甲亲子的关系，这拢足侪咧努力的。我付出很多，但是呢，拢无办法甲我所想象共款的时阵，你一定感觉真伤心，感觉真失望。圣经中间有一个故事，先知即个撒母耳，伊对即个扫罗王的即个感受的，记载伫撒母耳上第9章讲啊呐，上帝要撒母耳去找一个人来当以色列王。上帝给伊指示，你去找对一个家庭，对一个什么人。哇！撒母耳终于见到那个人了。记载在撒母耳记上第9章第2节讲啊，他又健壮又英俊。在以色列人中间，没有人可相比的，他比其他的人高出一个头。你想象中这个人什么样啊？出人拔类。你远就看到这个人，又英俊又高大，绝对是将才那个样子。所以撒母耳非常的高兴，说：哇，以色列终于有一个王啊！第一个王扫罗王，高他成为王。但是后来人知。扫罗后来他太骄傲了，他不应该献祭，他自己去献祭了。那是祭司的代志，他自己献祭，以为就是我最王啊，我上大啊，我来献祭。他触怒了上帝，所以上帝要废掉他。上帝另外拣选大卫王。那个时阵，扫罗这个撒母耳去甲封立的，所以撒母耳呢觉得非常的伤心。那个时阵，上帝跟扫罗说了一句话，跟撒母耳说了一句话。先知撒母耳在伤心的时候，上帝对他说怎样？耶和华对撒母耳说：“我既厌弃扫罗做以色列的王，你为他悲伤要到几时呢？你为他悲伤要到几时呢？”上帝今天也要告诉你啊，你过去有什么事情牵连着你？上帝要问说：你还要受过去的影响到几时呢？咱唔当许多过去牵绊着咱的现在到咱的未来。说了过去句话讲呢，你将膏油盛满的脚。原来上帝爱撒母耳呢，可以另外封立另外一个人为王。所以呢，上帝要我们将这膏油盛满的脚重新开始。撒母耳哪不相信上帝的心，他就错失了大卫王，是以色列最优秀的君王之一哈。其实他是最优秀的君王。你若去以色列看的时候，伊有一个所在是这样，大卫王棺木啊，已经死偌久啊，死几千年啊，他的棺木仍然存在，而且进去的时候怎样，头上要戴一个小帽子，因为表示说对他的尊敬。你只有进到圣殿时要戴小帽子，要去看大卫王的棺木也要戴小帽子。我们已经没有看到所罗门王，但理论上讲，所罗门王应该是上盖好王。但所罗门王后来，他受到一些妃子的影响，开始拜偶像，所以他并不是最伟大的王。最伟大的王是大卫王。为什么撒母耳后来又高立的大卫王？因为他这样，他原来以高立扫罗为时阵，然后这个扫罗为神所弃绝，他非常的伤心。上帝的公恩啊，你要为他伤心到哪时候？你将你的膏油这样再充满了油起来，我要你再去选另外一个人。上帝今天你嘛要安尼个人讲，要个人讲，我们若迷失在过去，就可能错失了上帝对我们的另外一个更好的计划，而那是超乎我们所能想象的。就刚才撒母耳对扫罗跟这个大卫王同款的人。第二个，我们要讨讲那些对的，不要被过去所牵绊的现在未来。那对现在呢，到底要怎样呢？
所以现在说我们要选择今天是这样喜乐的日子。喜乐不是我们可以选择的，但是我们可以这样表态。我们现在宣告什么？最好的生活就是在今天。我们不必要等到一切都完美，还是讲问题都解决了，目标都达成啊，我再来喜乐。不免那呢，因为喜乐是怎样呢？是一个意愿的选择，然后再加上神的祝福赏赐，就临到我们身上。平安跟喜乐这两样讲，只有上帝能够赏赐。但是你要有你有意愿让选择，我愿意有平安跟我在一起，我愿意有喜乐。我要选择，我要喜乐，我不会忧伤，我不会忧伤的。然后上帝将这个喜乐呢临到你的身上，所以喜乐是这个你要去先这个意愿的。所以咱呢让这个环境来左右咱的心，咱尽可能的错失了上帝要享受和咱这个丰盛的生命的。但是咱有可能处在一个低谷，处在一个人生的低谷的时候，咱有可能有真好这种理由不喜乐，但是你不喜乐，还是负面、消极，对代志并无迄个帮助的。你若开始考试考了无好，你若开始生意失败，你若开始即马当咧事业中间无工作，你有可能你当咧失恋中间，你伫迄所在来哀怨，对代志一点仔帮助都无。你有理由讲，我因为安尼，所以我就不喜乐，我就艰苦咧。但是安尼对你有帮助无？对你并无任何这个帮助呢。上帝知影讲，咱有这个难处，咱伫生活上有这个难处，有挣扎，有这个挑战点。但是伊爱咱停止忧虑，在马太福音第6章34节跟人讲安啦。所以不要为明天忧虑，因为明天自有明天的忧虑，一天的难处一天就够了。伊不爱咱去有这个忧虑点，伊个跟人讲呢，我要帮助你。在腓立比书第4章第13节呢，我靠着那加给我力量，凡事都能做。伊怎样叫咱卖忧虑，但是咱依然个忧虑，所以伊讲讲呢，靠着那加给我力量，我凡事都能做。问题是讲，咱有靠，咱挖靠伊无？还是你挖靠家己的困难？我要喜乐，我要平安，我家己来努力。我免上帝，我家己就会使。我一日讲就安尼，一直笑哈哈哈，安尼就是喜乐噶。No， 迄是一个表演啊！喜乐是为心来发出来。你要安怎会当喜乐？等你有迄个意愿伫个心，加上上帝享受互你，你就迄个喜乐伫个。你有靠着迄个加伫你成就，像即个困难啦无？上帝毋拿，咱毋拿。靠这个加伫咱的身躯的困难，有困难做代志，甚至咱嘛爱靠主常常来喜乐的咧。所以咱爱选择互今仔日诚做一个喜乐的日子的咧。为什么会当安尼？因为上帝享受困难，互咱面对这个代志。上帝佫甲咱讲安尼，你都要常常喜乐。腓立比书第4章第4节讲安尼，你们要靠主常常喜乐。我在说你们要喜乐。到底箴言第17章22节讲呢，喜乐的心乃是良药。喜乐的心乃是良药。靠主常常喜乐，你没办法喜乐啥呢？下面你没有靠主，而是靠自己。网络上有一个故事在讲，有三个很好的接近 NBA 那种水准打篮球，大学毕业了时，因为这个生活情形。两个得癌症，一个无得，然后无得迄个人拄好咧研究癌症，伊讲我有种新药啊，你要来试无？有一个讲好，我来试。后来证实，他因为他吃了那些药之后，多活了1年至2年。因为你毋知影第四死嘛，医生甲判断讲你第四死，结果伊吃的药也是多活了1-2年。另外一个不爱食啊，无意思，结婚两个人拢得癌症，伊就讲啦。不然来环游世界了，反正性命无久啊。然后这医生判断你1年来一定会死的，两个人拢同款。伊就把伊的钱所有财产4万英镑摕去予刘先生，讲阮钱财产伫遮，阮的你看阮的医疗的报告，阮活袂了过1年啦。所以阮即满两个人要去环游世界，我这钱拢互你。
啊，我若要去倒，你着甲安排买机票去倒安尼好无？迄旅行社去查去病院查看，确实这两个人无超过1年就会死，4万块 OK 无问题，就甲伊刮落去。哇，两个人开始游山玩水。1年了后，先讲啊奇怪，这对哪会拢无消息？是毋是已经伫半路过身啊？无拍算过1年了后时阵，迄个因敲电话讲，阮已经倒转啊！啊，你毋是死去啊？无，因为吼，迄个旅行社讲伊要破产啦吼，所以阮已经倒转啊。因为阮人，阮去检查，所有癌细胞通通不见了。迄边是一个事实上记载，伊讲啊，每一个人身上都有治癌症的秘方。而且秘方在哪里？在心脏。而心脏里面会产生这些呢？因为你喜乐。啊，你无办法用迄个去分予别人，你只有敢若有够家己用啦点。你若不喜乐，它就不会产生。而科学就这样去实验出来，喜乐乃是良药，真的是这样子呢。咱若毋知咧烦恼啥，咱若有看到病人，有人拢讲啊，上介好，莫去检查，莫去开刀啦，开了以后，哎哟，这个还是看了讲家己已经癌症了，就开始烦恼，终于安那，无检查无代志，一检查呐，等到足紧就结束性命。啥物是这个原因我毋知，但是人常常忧虑的话，我相信一定比喜乐的人较低命。喜乐真的是一个良药，科学渐渐在实验室证明这种事情。但你困苦的时仍然喜乐呢，就是对仇敌呢保以老全哈。因为尼希米记给人讲啊，你们不要忧愁，因为靠耶和华而得的喜乐是你们的力量。你若有喜乐，你就有力量啊！力量的时你怎样呢？对这仇敌保以老全的哈。是咱咧等上帝来翻转咱的情况，还是上帝咧等咱呢？唔通袂记，上帝宣示咱有自由意志哦，爱咱去决定咱的选择。所以哪呢？你感觉是上帝咧等咱，还是咱咧等上帝？上帝咧等咱，看咱的行动到底是安怎？选择和今仔日是一个喜乐日子，是咱的责任。上帝咧等咱，你愿意去选择今仔日是一个喜乐的日子无？上帝要宣示了你喜乐啊，但是你不爱选择，伊嘛无效啊。忘记背后，努力面前，第二个意思的啥呢？你不要那有丰盛的生命，你不要过去牵绊着你的现在、甲过去、甲未来。第二呢，你要选择今仔日是一个喜乐的日子。第三，你伫未来的过去、今仔日，即嘛甲未来安怎？你要有美好的期待，你要活伫对未来呢有美好的期待中间。咱对未来拢是无知的吼，咱唔知影。但是信心是咱会当有美好的期待，这个关键的咧吼。希伯来书第11章第1节讲，信就是所望之事的实底，是未见之事的确据的咧吼。事情要不要发生，但是咱因为信，咱就有把握的咧吼。为什么信有把握呢？而且耶稣常常这个赞赏这个信心哦，也常常因为对方的信心而帮助他。马太福音第9章29节讲呢，耶稣就摸着那些瞎子的人眼睛，讲照着你们的信给你们成全了吧，就是这样一句话。因为相信耶稣会给医好，好就照着你所相信遗传，他们眼睛就这样就可以看见了哈。所以信心是非常重要的。你要期待有这个丰盛的生命，首先你要对神有这个信心的咧哈。这个信心行之前呢，是你也得到神喜悦的条件。希伯来书第11章第6节讲，人非有信就不能得神的喜悦。所以你若变得来讲呢，若非则非 B， 那反过来就是讲，若 A 则 B 啊，这是逻辑思考啊。所以你后面得到来讲呢，要得神的喜悦，就要有信。要得神的喜悦，就要有信。所以信心实际上能够得到神喜悦这个条件哈。信心不是一个梦想啊，不是一个乐观的想法、一厢情愿的想法。No， 因为那是信心到底你的信心的对象是啥？原来信心的对象是神。
因为你相信啊，相信你迄个神是全然会掌权的咧。啊，因为伊听我啊，所以以为我的生命的计划呢，永远是最好的。我看你的爸母甲囡仔来看就知影，这囡仔拢一直就相信伊的爸母的，因为知影爸母听伊嘛，所以爸母袂害伊啊。伊摕啥物件好食，伊就食。伊感觉这有毒无？啊，一啥会无？啊，这有这会对我身躯会无好无？伊袂安尼想，伊知爸母只有对伊好啊。所以你若对你的神有这种信心的时阵，上帝伫你的面前，你的心上呢，一定要做美好的事。上帝听咱世间人，约翰福音3章16节，神爱世人，神爱所有的人，所以伊无要害你吼。第诗篇32篇的第8节讲：我要教导你，指示你当行的路；我要定睛在你身上，劝诫你。这个指示你当行的路，有一本翻译讲呐 ，the best way。我要指你上介好的路。这头前为了你哦，不是指示当行的路，只是你当行的路。所以这个人讲呐，这当行的路是为你量身制作的。上帝要教导你，而且要指示你当行的路，所以上帝已经要告诉我们什么是做啊。上帝是全能的神啊，他当然知道你最好的是什么，而且也只有他知道。神已经有后来有这种应许伫咧时阵，你根本都无必要来惊。但是安呐，咱必须放下自己的计划，你再让领受神新的计划。那无你就照着你家己的计划咧行吼。我们或许都曾令神跟人失望吼，人生就充满了挫折跟犯罪。但是保罗勉励我们要怎样？忘记背后，努力面前。这是咱头拄要看这个圣人赞吼。所以咱唔当沉迷伫这个过去的忧伤，还是过去的失败，咱来影响上帝为咱所预备这个未来。咱的未来咱唔知影，但是神知道，神他掌权的，咱相信他，我们就可以怀着盼望去面对未来。向着标杆，向着未来起来，向着标杆直跑，代表我们怎样？我们也是要努力呢，不是说没努力哈。但在这努力的过程中呢，但有时候还是会失败，有时候会灰心，有时候会失望。但是靠着对上帝的信心呢，我们还有自己的选择呢，我们可以拒绝被过去所牵绊住。咱的未来，咱唔知影，咱的信心表现在咱的信心中间。重要是安怎，咱来选择活在对未来有美好的期待中。忘记背后，努力面前。其实别人讲是安怎，就是讲头一人咱对过去，唔通过去会牵绊着现在跟未来，然后对今天怎样？我要选择他今天是一个喜乐的日子，然后为了未来是怎样？我要活在那个美好的期待中。哪年你得过去的，你就会有一个丰盛的生命哦。结论来看，我们每人都会犯不同程度的错。不要被他打败或是牵绊住，我们要谦卑自己，寻求上帝的饶恕跟怜悯哦，不要活在后悔中哦，后悔只会消解你的信心哦。信心必是永远是现代式哦，而非是过去式哦。你若特别讲的信心是现在有信心，不是讲我过去就有信心的，我未来有信心，但是现在我无信心。No， 永远是真理就是现代式嘛哈。所以这样，信心永远都要保持最新鲜的现代式。我们要忘记背后，努力面前，就是代表公安呢，不要让过去牵绊的现在未来。第二，选择让今天是喜乐的日子。第三，活在对未来有美好的期待中，咱得让享受的丰盛的生命。有一个问题思考，咱当都等于想看卖啊哈。请分享一件至今仍然影响你的过去经历。它带来什么样的影响？你认真去想看。我今仔日安尼，看到什么代志，我就容易暴怒起来，而且我就容易忧伤诶。原来有一件事情是我过去的这个经历，个影响到我。你要安怎？不要让它牵绊着你。第二，
你要能够喜乐活在当下时，你最大的挑战是什么？有啥物互你袂当安尼真喜乐活的？唔当袂记得上帝爱咱呐，耶稣甲咱讲安呐，要常常喜乐。我再告诉你，要常常喜乐，喜乐是良药。会记得哦。第三，你有什么未来美好的期待？你要如何面对它？你若无未来美好的期待哦，我看你的生活，你的人生是黑白的，不是彩色的，因为你觉得没有什么盼望。你一定可以期待一个美好的未来。愿上帝祝福咱每一个人同心来祈祷。主，阮感谢你，因为你赐福气伫阮的身上，你拣选阮诚做你的囝儿，诚做你的囝儿的时阵，主你就足侪稳定临到阮的身上。今仔日照着保罗，伊当初勉励这腓立比教会讲，爱袂记你背后，爱努力向前，按着迄个标杆底下来直跑。主你爱阮对，毋当互即个过去会当颠簸着阮。你啊，阮每一天拢是诚做一喜乐的日子。然后，阮比着未来的时阵，因为阮的信心，阮就会当期待一个美好的未来。主，你爱有阮过一个丰盛的生命，就是要用这种生活的态度，伫遐来面对。求主你来帮助阮。虽然伫阮的生活中间，阮有遮尔多互阮烦恼的，但是阮要靠主，阮就会当赢过这个代志。感谢主，你互阮的应允伫咧，安尼祈祷恳求，靠主耶稣的名，阿门。这是咱用使徒信经，咱来信用咱来告别咱的信用。我信上帝，全能的父，创造天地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独生囝，咱的主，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，伫本场必来到人来受苦，定十字架死败葬落阴府。第三日对死人中国活上天，打坐伫全能的父上帝大屏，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信圣神，我信圣公同的教会，圣道的相通，罪赦免，肉体各活永远的活命。阿门。